Hello, this is Walking Fish。最近我在 Hacker News 上看到这么一个叫 ASCII-Flow 的神奇网站。我们可以在这个网站上面做一些简单的绘图、打字，然后再以纯文字的方式将它复制下来。我在想，这个网站好像也挺有趣的，有时候也有可能会有些用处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介绍这个网站来给大家认识。在开始前，我们可以先来聊聊这个网站可以在什么情况下发挥一些作用。首先，最简单可以想到的就是不管在 YouTube 或是一些游戏内，在大多数的时候都是限制只能使用纯文字来进行留言或是传送讯息。这时，如果我们想要表达特定的图案，除了颜文字以外，应该也只有这种方法了。再来，就是在制作 README 文件时，因为通常也是使用纯文字来制作，所以也会有人用纯文字来排一些简单的图案或是框框来做一些美化。总之，在打开 ASCII-Flow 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我们的作画了。ASCII-Flow 预设使用的是矩形工具，我们可以在画面左侧的工具列切换成直线、箭头、区域选取等这些常见的工具。网站也有提供 Freeform 工具，可以让我们选择自己想要的符号来作为画笔，在画面上进行作画。想要打字的话，当然也是完全没问题的。但是要注意，在 ASCII-Flow 上只能够输入有 ASCII 码对应的符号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只能输入键盘上按键的那些符号，不能够输入中文、日文等其他的语言。如果在使用时觉得画布太小，可以使用滑鼠滚轮来对画布进行缩放。想要黑夜模式的话，作者有提供，只要到左侧工具列下方就可以找到切换的按钮。最后我们看到左侧工具栏的最上方 File 的栏位，在这里我们可以了解到这个网站的作者有设 Local Storage， 我们的作画是会存在浏览器里面的。我们可以在作画前新增一个档案并命名，方便在中断后可以继续进行作画。当我们完成一张用文字拼出来的图片后，我们就可以按下 File 栏位右侧的下载键。虽然说是下载，但其实就是复制文字。在复制文字的页面，这边网站会让我们选择是要使用 ASCII Extended 或是使用 ASCII Basic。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来做选择。在选完后，按下 Copy to Clipboard， 我们就可以复制我们的作画啦。我们可以将它贴到记事本上面，来看看我们作画出来的结果。但这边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在复制完文字后发生的事情。当我在选择使用 ASCII Extended 的时候，虽然说直线会更像连在一起，但是垂直方向的线很容易就会偏掉，这一部分要多加留意。OK， 今天没那么说啦，如果现在可以在影片下方帮麦小人别到个订阅。OK， take it easy。See you guys.